这次任务是要来揭开更多智慧家庭的应用。今天小雨不藏私，分享3件能够颠覆你对家的传统观念。走。哥，你在干嘛？我要回家，正准备开门呢。哦，所以你在找钥匙，我可以帮你。哈哈哈，不用。在智慧的家中，开门只需要1眼呢。哇塞，这也太酷了吧！这样以后我出门就不会怕忘记带钥匙，还不用大包小包没手开门嘞。智慧空间管家欢迎荣你回家，您的哇，这也太酷了吧！我都还没讲话，灯跟冷气就帮我打开了。这是专属于您客制化的管家，主动为您开启家中所有设备。但这还不是最酷的哦！什么？这还不是最酷的？